你是不是害怕了呀？你看，都已经到家了呀。走吧，回去吧。我那个怕。没事的，我父母他早就想让我把你带回来了，他们都很喜欢你。你等会你碰到他们，你不用紧张，也不用害怕，好吗？回去一趟，看一下我方不方便出现吗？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了。要不这样子，你先在这里坐一下，好吧，在这里休息一下。好，我回去看一眼啊，我过来。怎么了，莫兰？我想一想，我好像迟早也要面对，我要不还是跟你一起去吧。这样子吧，莫兰。等一下，你如果说碰到那个坏女人，你不要跟她争，不要跟她吵，交给我来处理，好不好？你不用担心，有我在，好不好？来来，我来拿东西。没事没事，杨成哥。我拿嘛。我拿就可以了。你看你手都勒红了。我没事的，杨成哥。走吧，来回去。妈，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妈，哎，没看到人呢。好像不在呀。你先把东西放一下，放一下。看你说，我说我来拿你不拿，你手都勒红了。你先坐一下，坐一下。来来来，莫兰坐一下，坐一下，坐一下。我不累，我跟你一起去找阿姨。没事，你先坐一下，听我的，坐一下，来坐一坐，坐一下啊。妈，妈，妈，怎么了，莫兰？这样吗？好像啊。这都黑猪嘛，黑猪都一样的呀。走吧，回去吧。阿姨不在呀，可能又出去忙去了。我今天回来的时候没给她打电话，她可能都以为我今天要晚一点才能到了。哦。哎，你先坐一下，坐一下，我先去做个饭，好吧？你先坐一下先啊。我跟你一起做饭。啊？我跟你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我跟你一起做。哦。算了吧，莫兰，你别进来了。啊，杨成哥，好像要打扫一下卫生了。对，我。好久没做饭了吗？太久没回来了，就可能没有做饭了，这里面。走吧，走吧，先休息一下。是不是渴了？没有。啊，杨成哥。你小心点。那你好像有一朵花。哦，你说那个是吧？嗯。莫兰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我刻意为你种的。就是我以前跟他说过，只要你一回来就让他笑口常开啊，所以说他就绽放得这么艳丽。真的，你不相信啊？那个啊，那我们今天晚上住哪里啊？行李放哪里？今天啊，嗯，哦，要不这样子吧，我们就先住这里呗。住这里吗？啊，这样吧，莫兰，就是要委屈你一下了，因为太久没有回来了。然后这，我得要先打扫一下，你先把东西放着吧。我们今晚上住这里是吗？啊，对。莫兰，你怕不怕呀？我觉得挺好的呀，杨哥，又可以挡风，又可以挡太阳，还可以防雨。这还好啊。而且还很凉快啊，里面还有风。好像有点漏水了，要弄点草把它盖上。杨成哥，这样子吧，我先打扫卫生吧，要不？莫兰。啊。你不嫌弃吗？不嫌弃啊，杨成哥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啊？我只要和你在一起，什么东西都可以，而且这也不差呀，这个环境。杨成哥，那个扫把在哪里啊？我打扫一下卫生。莫兰，你先别弄了。没事，我先打扫一下卫生了。你别动了，你听我讲好不好？莫兰，啊，你真的不嫌弃吗？不嫌弃啊。莫兰，真的，对不起你啊。有什么对不起的呀？你看你
跟我，你看你跟我在外面也没有过上好的生活，每天都那么辛苦，现在跟我回家还是在铁皮房，真的我觉得挺对不起你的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哎，是呀，这个你没有对不起我呀，我还要感谢你呢，如果不是你，我可能现在都不知道在哪里，做着自己不喜欢的事，可能还要忍受着很多不喜欢的人。谢谢你啊，这个你真的这样想的吗？不舒服了，赶紧打扫卫生。啊，你踩狗狗了。啊，刚踩了一下狗狗。不要扫吧，这个。啊，不用管了，你这样子吧，木兰。因为我一直不在家里面嘛，就是我妈，可能她现在也不在这里煮饭什么的，可能在家里面。这样子。在农村的房子里面。啊。你以前为什么一直住在这里啊？那不是因为前女友的事情吗？就是因为跟她分手了之后，当时的时候我心里面很不开心，我也感觉到这世界上面都没有什么真情，也没什么真爱了。那段时间不是想一个人静一静嘛，所以正好这里种了100多亩的橙子，然后我就在这里搭了一个房子，就住在这里，顺便治愈一下自己的心情。后来我妈看我一个人住在这里也挺不放心的，然后他们也跟着我搬到这边来了，然后在这里生活。这次不是我跟你出去了吗？出去了之后，然后可能我妈他们又回去了，不过这里还养了几头猪，我妈他们还会在这里煮煮猪食什么的。木兰，我真的现在一无所有。有你真好，我们先去找一下我妈吧，好吧？我们看一下她在干什么，这大中午了的还没回来。好吧，走吧。我们顺便等一下去车上面把我们的东西拿一下回来，东西都还没拿完呢。好，走吧。